你们有没有过这种经历？当你跟朋友聊天，说想看某个电视剧，朋友说好看呐、啊，一定要看啊，女主巴拉巴拉巴拉，男主巴拉巴拉巴拉，最后他俩不要剧透啊，知道结局了，那还能好看了吗？于是你换了一个电视剧，习惯性的发弹幕，弹幕啊，女主最后死啦，太惨啦，不要信这些假的骗子。关掉弹幕，好不容易又找到了一个电视剧，看着看着嫌弃进度太慢，加速加速，跳过不爱看的情节，最后百度结局，结局喜欢就看，结局不喜欢那就弃了。当发现一个新的电视剧啊，想看，播出的时候发现是日更，追更太痛苦了，还是等更完了再看吧。于是等更新完了，哎，就忘了，算了，看啥电视啊，还刷个鱼豆的短视频那不香吗？嘿嘿嘿。